Hello， 这里是重庆，今天来带大家看一台长安欧尚的新车，新 SUV， 叫 Z6。其实第一次看到欧尚 Z6 这个车，我是感觉这台车是不是一个 X5 尺寸大小的车？但实际上，它的轴距基本上已经可以接近他们自己家的 X7 的大小，也就是说这台车的轴距有接近两米八的长度，然后车身长度也比较大。但是实际上你第一眼看为什么会觉得它小，其实跟设计有关系。第一个就是它做一些偏运动化低矮的设计，车顶线会比 X7 要小一点，然后这两个轮胎的尺寸也特别大，有20寸，所以你从视觉上这台车其实是会更年轻，会更运动。这其实也是长安欧尚一个特别的定义，这也是为什么这台车是开创了一个新系列叫 Z 系列。那在他们厂家的定义里面， Z 他们希望这台车是面向年轻人或者是 Z 世代的。车头细节是非常丰富的，其实长安整个长安集团这些年的汽车设计，车头上的细节是特别的讲究。但是长安欧尚跟长安乘用车其实还有一点不一样，因为他们的研发中心的重心一个在欧洲，那长安欧尚其实是在偏日本方面的，所以你会看到他们其实还是不太一样啊。看这些细节，这是一个呼应一下 Z 的这个字母，然后这些有一点点机甲风的感觉，尾灯会有一些斜切，这很犀利的风格，所以整体看起来，你说把它喊作机器人或者机甲风，这可能也是说得过去。其实从后悬挂也可以看出来，前后的独立悬挂的设计其实跟 X7 会更接近。按他们内部的说法，这台车的研发基础确实是基于 X7 的底子上去做了一些优化和改进。好了，到室内来看看内饰。啊，看这台车呢，是台展车。虽然说这是一个座舱发布会啊，但是你看，屏幕上都是一些感觉是工程画面什么，反正就是没有开放，关于所有系统的一些体验嘛。那没有关系，我们先来看看整个车的设计的一些氛围。这里有一二三三个大屏，那虽然现在是都是展示画面啊，但是我可以大概跟大家讲一讲它这几个屏幕的作用啊。这个是一个，当然是仪表了，这个是主要的交互界面，会有视频啊、导航啊、音乐啊，这肯定是触屏来的，在这里是可以用的。那这个是什么呢？这个屏幕我觉得应该是这台 Z6 在体验上的一个小小的微创新吧。这个屏幕里面会有一个虚拟的形象这个形象可能比如说在未来上 Nomi 它是一个实体，然后在奔腾上其实大家以前看过一个所谓的全息投影的虚拟形象在上面，那欧尚 Z6 呢，它会在这个小屏幕上去放它那个小欧一个卡通形象，它还是个屏幕。那这个屏幕除了有时候一个虚拟的形象在里面出现，会有各种场景画面之外呢，这个屏幕会有时候会承担一些必要信息的展示，比如说在这个屏幕副驾驶需要看视频的时候，但是呢开车的人又需要看导航，那这个时候这个屏幕可以暂时的承担一些导航画面的一些作用。其实多个屏幕联动，它就会有一些更好的使用体验在里面。场内另一个浅色的版本，那这个版本当然车也是没有通电，没法看屏幕。我们看看细节。每次看中国一线品牌的新车发布，我总觉得他们的内饰的细节上每次都推进一下内卷的程度啊。那这台车当然方向盘还相对正常啊，运动化一些细节有，然后看看其他的装饰，看像这是一个金属质感，其实仔细看有很多的拉花，摸上去其实也感觉很好。然后到中控台这个位置，你会看到，你看像这种也是一个拉丝的手感啊，软的，不是那种很冷冰冰的拉丝的手感。然后这一边包括刚才在里面看到一个偏运动化的配色的这个位置，这些纯粹就是为了好看做的这些细节，真的是用了很多的心思。那以前可能这些中控台设计只是一个造型的，现在从表面每一个装饰上都花了很多的心思，包括杯架。你仔细看这个挡杆啊，挡杆当然这是一个现在比较流行所谓飞行式的挡杆，但是你看这个是一个飘起的两个翅膀啊，这是两个按键来的，然后这个旋钮的形状也不同角度也很有不一样的感觉吧，就细节也很丰富的。所以你看它这些东西的细节比以前又更加雕琢的更加细了。还有看看门壁板的这个位置，我发现现在中国自主品牌在门壁板的装饰上啊，细节到什么程度，比如说这块板，这是一个仔细摸也有很多很细的这个花纹的啊，是它仔细看是很有细节的。那
这个位置以前来讲可能大家不是很在意，现在连这个地方的装饰都内卷起来了。然后这是一个黑白配色，那这个我感觉应该会是比较主打的大部分的车型，因为刚才看的是一个偏运动的配色。你看造型上其实大家都是差不多，还是有很多细节啊，这个包裹性，包括这个皮面上的打孔，我不知道有没有通风功能啊，然后上面的这些装饰一样是有的，只是它整个配色更加素雅一点，那细节其实还是非常的丰富啊。这台车的轴距呢接近2.8米，前面的这个坐姿是我刚才调的，我比较正常，我1.7米身高的一个驾驶坐姿，然后留到后面，首先啊地台是平的，这是它的一个特点。坐进来我觉得腿部宽敞度确实可以的，然后包括头顶，你看虽然它是一个偏运动化，但我觉得整个头顶空间其实还真的是可以，所以整体来讲我觉得这个车的坐进来的感受还是很宽敞的。2.8米的轴距，这个尺寸还是用给了很多乘坐空间的。后排有出风口，还有这个大的全景天窗。动力方面 1.5T 2.0T 和混合动力都会有的，售价未知，但应该在150,000元以内。现场演示了很多智能应用的场景，有有趣的。现在让我为你展示一段炫酷的灯光秀，敬请欣赏。也有实用的场景。Z6，把车开出来。正在启动。请长按钥匙泊车键确认，注意周围环境，按钥匙任意键可暂停。今天来参加的这个发布会呢，其实叫做座舱发布会，但是比较可惜呢，没有办法在实车上体验到它的一些车机啊、车联的这些功能。那当然，这台车是属于比较早亮相的时期啊，所以给大家看看它到底是长什么样啊，也初步介绍一下。那发布会上介绍的很多功能呢，我自己啊印象比较深刻的是它那个就车外智能语音交互系统。实际上欧尚在之前 X5、X7 上它创造了一个小功能叫做车内无麦 K 歌，这个功能好像大家不是很在意，但实际上呢在用户里面反响是特别好的，所以这也促成了欧尚继续在一些小的场景上继续做一些创新。那这个车外语音交互系统就是它一个小的创新。其实也可以理解啊，人谁无少年呢，我们以前看的很多年轻人比如说骑着小踏板啊，放在外放啊，开着车把车窗放下来，把里面的车内喇叭放成了外放，这其实是有一些它的人性在里面的，所以我相信这些功能在年轻人眼中的接受度会比我们想象中更高。当然了，这些有趣的功能呢，大家也要把握好一个度，因为车外的语音交互确实要稍微掌握好如何不会滋扰到周围的人，再去让自己更开心的耍酷耍帅。好了，今天这个车就到这里。